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热点互动热线直播节目，很高兴在星期二晚上和您在曼哈顿见面了。就在前两天，专门研究马克思的专家在互联网上刊登了一些不为人知的马克思的生平，让相信与不相信马克思学说的人都跌破了眼镜。马克思原来是这样的人，那么马克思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我马上就来看一段影片，介绍一下互联网上的专家是怎么讲的。11月5号，阿波罗网首发了卡尔·马克思的《成魔之路》，文章披露了一个不为人知的事实：被中共奉为老祖宗的马克思，在青年时代从基督徒转变成了撒旦教的信徒，并且在目前保存下来的马克思的书信和诗作中，可以看到马克思反复使用向上帝复仇、毁灭人类、毁灭世界的词语，充满了对神和人类的仇恨。文中还指出，马克思所信仰的撒旦教举行仪式时很特殊，不仅黑色蜡烛被颠倒放置在烛台上，祭师也反穿着长袍，手持经书但完全颠倒过来读，包括神、耶稣、玛利亚的圣名。撒旦教的所有教徒都发誓要犯天主教义中的七宗罪，永远不做好事。在经中的另一篇《马克思评价共产党宣言奉污秽之书》文章里，经中提到，那部被列宁奉为经典、被毛泽东称为放之四海而皆准的《资本论》和《共产党宣言》，用马克思本人的话，却是污秽之书。更难以相信的是，马克思称无产阶级为蠢蛋、恶棍及屁股。那么共产党的根源在哪里呢？马克思究竟是在什么思想主导下写了《共产党宣言》的呢？在海外民会网登载的另一个系列文章挖出共产党的根中披露，18世纪在德国巴伐利亚出现的光照帮是一个极其秘密的政治颠覆性组织，他们物色到了信仰撒旦教的马克思，让他整理光照帮已经准备好的文件资料，最后公布于众，这就是共产党宣言。这个光照帮在19和20世纪通过秘密策划组织了一系列颠覆各国政府的革命运动，包括巴黎公社暴乱和俄国的十月暴动。好，各位观众朋友，我们今天谈的是揭秘不为人知的马克思，欢迎您拨打我们的免费电话，还有我们的这个热线电话，和我们一起进行讨论。我为各位先介绍一下我们现场的两位评论员，第一位是我们特别评论员朱学月朱博士，朱博士你好。袁静你好，大家好。第二位是我们资深评论员恒河先生，恒河你好。袁静好，大家好。我相信各位观众跟我一样啊，我至少自己刚刚看了这个介绍马克思的这个文章以后呢，对我来讲我觉得是蛮 shocked， 就是根据我以前对于马克思的一些印象或者大家一直在讲的，好像有很大的差别啊。那么我是不是想请恒河先生介绍一下啊，就是这一篇文章它的一个大概，譬如说一个背景啊等等资料，可不可以先跟观众朋友再稍微补述一下？这篇文章实际上它的来历呢是几本这个英文书，那么这几本书呢其实很早以前在英文世界就有人研究，研究的呢主要不是马克思发表的已经公开发表了的这些主要的著作，而是他的一些早期的一些诗，学生时代的一些朋友跟他的对话，那么从他的这个过程，就是说他怎么样从一个原来是基督徒的，他自己对基督很有研究，那么他自己也承认他原来是基督徒，后来怎么样在学生时代呢就转变了，那么从这个各种蛛丝马迹来分析他当时呢入了当时在欧洲秘密流行的撒旦教，那么这些研究工作呢很久以来不是主流的研究对象，因为主流呢是把马克思作为一个经济学家，而在共产主义世界呢却把他看成是共产主义的创始人，理论的创始人，而在这个其他的世界范围之内呢就是把它看成是一个经济学家，他因为他写的资本论主要是从经济方面来研究资本主义的这个最基本的结构，所以呢从他的这个个人的生活，从他的这个加入帮派的这方面的研究呢尽管有但没有就是说这么广泛，那么这次呢有人把它收集起来呢在英文的这些资料里面呢翻译了一部分，而且呢他把原文呢引述进去了，相当一部分呢是从马克思主义者的网站，马克思主义者一个网站，那么从这里面得来的以后他把它
发表出来了。那么这个发表出来以后呢，我想呢，这个震动是比较大的，特别是对于中国人，因为我们所得到的关于马克思的知识，特别是大陆来的，完完全全是从中共的那个宣传里面得到的，我们并没有，后来也没有从，就是在更细的地方看到过这个人，只是对马克思主义这个问题，就是说，尽管后来像我们已经认识到马克思主义是怎么回事了，但是呢，如果说再深入的看一下他本人是这个怎么样发展过来的，再回头看他的理论的时候，才发现他实际上是有一个来源的。是。那么，朱博士刚刚和大家也提到，影片里面也看到了，就是马克思他早期的时候，他其实是一个基督徒。这个第一个我们就想到，第一个想到马克思他是共产主义的老祖宗啊，就是无神论的，然后他怎么会是一个基督徒，怎么会是一个信神人，这方面你可以再介绍一下吗？我想对于中国人来讲啊，这可能是一个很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这个很多人就因为共产党在中国几十年来哈，这种教育哈、宣传哈，人们都认为马克思主义嘛，所谓马克思主义那就是唯物主义，所谓是工人阶级的这个政党，那就是要推翻资产阶级，不相信神佛，不相信这些东西的。可是这个现在的研究揭示出来的呢，他本身是信仰神的。那么后来当然有人可能会想，他后来就不信了嘛，那才有了共产主义这种思想。其实不然，这个现在的研究发现哈，他只是在反对神，他从来没有说这个去证明说神已经不存在，所以我不信了。他是在这个早期的基督教信仰之后，他变得反对上帝，反对神，那么一定要这个跟上帝的教导对着干，这样的一个表现。那么当然他在他这个后来哈，我们在中国一直后来全世界人所了解的呢，就像刚才恒河先生讲了，大家把他当成一个经济学家，没有去研究他，尤其是西方没有去研究他这个到底这个人这个信仰是怎么回事，因为西方人他并不去信仰共产主义，所以对这个并不是那么样的感兴趣。可是中国人呢，因为受这个文化呀、语言啊等等方面的限制哈，再加上这本来是一个高度政治化的一个问题，所以中国人呢很少有人能想到去研究马克思早期会是一个什么样的。那基本上官方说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因为在我们中国官方会有一个很完美的一个形象，马克思是从小就有大志啊，就要立志为共产阶级啊如何如何这样去说，那么人们自然就接受了。那么现在看到这个情况呢，我觉得哈，那么这背后啊可能就是说可能还有更惊人的东西，可能没有真正的让公众知道。虽然现在这些已经研究者哈、把它已经成书，而且成书已经有几十年了。那么现在呢，作为中国人来看这件事情哈、可能这种震惊哈、比西方人来讲那可能就要强烈的多。是。那么这个里面提到了一个就是撒旦教啊，您刚刚也提到这个撒旦教，可不可以先介绍一下撒旦教它是怎么一个回事？是可能对于中国的朋友比较不了解。撒旦教这个概念，我想中国人都知道。其实呢，就是说在基督教的这个就是犹太基督天主教这个系列里面啊，它实际上是一个属于同一个来源的。因为在旧约嘛，旧约就是旧约圣经里面，旧约圣经就是犹太教。然后呢，这个新约从耶稣开始的话，那么相信耶稣的就是天主教了。后来从天主教里面又分出来了基督教，所以它的信仰体系是实际上是同一个体系。那么在这个体系里面呢，就是说它实际上在这个就是在有神，实际上它是一个相对的，就是有上帝的情况下，它还有一个魔王。那么在基督教这个体系里面的魔王呢，就是撒旦。撒旦教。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破坏天使，死亡天使，破坏天使就是 Lucifer。那么这个呢，在这个很多电影里面都反映出来的，也有讲说这个堕落天使啊，都是他。对。那么这个撒旦呢，就是实际上就是一直和上帝是对着干的，对着干的。那么，在欧洲中这个早期的时候呢，就有这个秘密流传的这个所谓撒旦教。实际上他不是说不信神，他是信魔。就像中国就是东方宗教里面就有人说是修魔的，有的人就是他也去修炼，但他修的是魔道。对，就是同样的道理。那么他们呢就是信撒旦，信撒旦呢他就是要跟上帝对着干。于是呢他们就会有很多宗教形式，这些宗教形式呢，他们的这种宗教形式是就是把
基督的，就是把这个圣经的这种宗教形式呢全部倒过来，而且呢他们是以黑色作为他们的这个主要的色调。那么这种教流传应该说是不是非常广的，但是呢在欧洲呢它传统上有一个叫 secret society， 就是那种秘密团体。那么这个撒旦教呢实际上是属于秘密团体的流行的，像他们有一些比较特殊的，你像法式，那么这里面就提到，就是马克思的胡子头发的这个形式实际上是当时撒旦教里面的某一支的流行的这种头发和胡子的式样。对，可能好像跟一般当时社会流，就是社会那个规矩的完全不太一样。是是是。好，那么所以我们这里讲的就是这个马克思，他我们讲的信啊跟相信，就是他相信神的存在，但是他去信奉另外一个就是魔的那条路啊，要来摧毁上帝。我们这边先解释一下。那么我们今天谈的是揭秘部位人生的马克思，您可以拨打646-519-2879，或者使用 Skype RDHD2008。中国大陆的免费电话是400-708-7995，拨通以后再拨899-116-0297。那么刚刚除了恒河先生提到了这个，就是说，我们是不是从他的一些生活里面，比如说在这个文章里面也提到了啊？他的一些朋友啊，他很亲近的一些像他的女儿啊、妻子啊等等，就是对于马克思有什么样的一些描述，你可以从这里面看出来他跟这个撒旦教有关系，或是从其他的方面可以提出一些佐证。文章里面这个经过这个这篇文章和附带提出来的一些这些文献里边啊，其实这种很多，就是马克思本身哈，受这个当时这个撒旦教的影响，他可能直接参加了撒旦教。那么当然他自己呢，在他的诗句里边哈，表现了很多那种就是跟常人完全不一样的状态。比如说他的女儿就和别人讲，他的父亲就是经常和他讲那种充满着凶杀，这种充满着这个欺诈，全是这样的一个恐怖的这种故事，讲在他从小的时候就一直跟他讲这些，而且讲起来没完。那么他的这些，他的妻子，这个中国人都很熟悉了，燕妮哈。那么在给他的写的书信里边呢，就称他这个是教主，称他为是牧师。照理说哈，一个号称无神论的一个人，那么被这样称呼，那么在外人看来就不可思议，但是如果我们从现在看到他本来是有这个魔教的背景在里边，那说他是一个牧师，那可能就很合情合理。还有就是他在这个作为当时哈，这个20几岁就获得这个博士学位，又做一个杂志的主编，那么这个才学应该在当时是非常这个过人的。可是呢，像这样的一个人，他的这个从学生时代这个大学里边，一直到他的这个后期写的很多这个诗句和作品里边，充满着那种就是我们现在看了就是非常仇恨，不仅仅是因为对这个上帝的仇恨，而且呢是对人类的这种蔑视。比如说他对这个有一篇文章哈，1849年出版的一个文章，他这个有这篇文章最后的一段话哈，我看到了，这个大意就是说，以后再发生这个世界大战，就要把这个反动的这个国家啊、王朝、反动的这个民族，在这个世界上淘汰出去。好像这样的话哈，作为这个一个信徒来讲，如果是相信马克思主义的，以为马克思主义是在拯救人类啊，让人们过上幸福生活，这样的一个状态的人，如果看到这样的这个马克思的这种这个作品，你很难相信怎么能够联系起来。但是呢，它是实实在在的，有年有月有日有发表的地点，就是说这么样一个人，他心中表现出来的这种仇恨，这种就是对任何的这个，包括很多民族，包括他自己犹太的民族，对他生活出生的这个德国和这个包括中国人，包括斯拉夫语这个好多人，他并不是仇视一个两个，就是说他仇视的不仅是某一类人，他甚至是某一类的民族的人。所以这样的一个人，你很难把他和一个正常的人呢能够对等起来。是。好，那么我们先接听一下一个纽约的陶先生的电话。陶先生你好。主持人好。你好。两位嘉宾好。你好。哎，我如果说的不对的话，希望
批评指正啊，没有问题，因为我肯定有说的不对的地方。我的第一个啊，说的第一句话呢，就是在人类社会生产力非常低的时候，宗教非常重要，起了非常好的作用，是不可少的。嗯。但是生产力逐渐提高了以后，这个劳动人民脑力劳动越来越多的时候，大家对世界的认识就会不一样了。嗯。这是我说的第一个问题，宗教是好的，是必不可少的，这是因为生产力低下。第二，关于马克思这个，我觉得这个三个问题啊，就是一个中国叫做中学为体，西学为用，一个是马克思主义，一个是毛泽东思想。这个毛泽东思想有非常错误的一面，大家都很清楚，但是对毛泽东思想正确的一面必须正确的使用。嗯。而毛泽东本人绝不正确使用，所以把中国人害苦了。只要正确的使用毛泽东思想，那么马克思主义的共产主义就是乌托邦，是不可能实现的。这点就是说，只要用理论联系实际，和党的三大作风的第一条叫做理论联系实际，第二句是批评自我批评，这个中国共产党早就应该给解散了。他不解散，他根本就不是共产党，也不是共产党员。而且好，陶先生，因为对不起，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必须打断你啊。好，那我们是不是朱博士先回应一下？等一下可能有广告，我们必须断掉，但是您先讲。好，我想哈，这个像马克思信仰的这撒旦教哈，它并不是公开的让人们都来去反对上帝，它要秘密的进行。嗯。那么还有就是刚才影片里也提到了这个光明帮，它在表面上也是说我们要为人类的解放。当然，有人认为光明帮就是光照帮，光照帮就是这个马克思这个所谓的共产主义的这个老祖宗，他表面上一定要说的很冠冕堂皇的，这个冠冕堂皇是大家都觉得他挺好。但是他背后的目的，他在不断的这个改变人的思想。好，我们等一下广告回来以后再继续进行。欢迎各位朋友和各位我们直播现场。那么我们今天谈的是揭秘不为人知的马克思，非常欢迎观众朋友您打电话进来发表您的问题或者您的看法。我们的中国大陆免费电话是4007087995，波通留在拨89911060297，美国的电话是6465192879。朱博士请继续。我想哈，就是我们接着讲，就是说一个团体或者一个个人，他这个尤其像共产党，他一定是在对外讲得很漂亮的很好的，但是这并不代表说他说的某一部分话听起来很对，所以他就也有对的成分了，不是这样的。嗯，我大家都很知道，这个骗子要骗人，他一定要讲很多对的话。嗯，但是呢，最终要是骗你一下的。这个马克思呢也是一样的，他讲的很多话呢，比如说这个我们这个耳熟能详的这些东西哈，大家都知道这个传统的这种辩证法呀、唯物论呐，他也都拿进来，然后加上他的东西，最后实际上他让人。他自己知道神的存在，他反对神，他是跟别人讲的时候呢，他就说是没有神的，你们就是可以随便了，我们要解放。但他最终的目的由他自己本人的目的，由共产党自己的目的。那么中国共产党把这一套东西拿过去之后呢，有当时那些中国创立共产党的那些人他们自己的原因，那么当然借过去之后就由不得他了。所以你们注意看一下，当初共产党的那些中国共产党的创始人，有些人就罢手不干了，有些人最后就被淘汰出局了。那么只有更能够按照共产党的这种思想去做的那些更僵化的人，更厉害的人，那么继续往下发展。所以呢，刚才这位陶先生讲啊，所谓有毛泽东思想也好，这个马列主义好像有合理的成分，我想啊，那个
基本上就是会骗人的那一部分成分。嗯，是很核心的。我想回应一下陶先生哈，一个呢就是关于宗教所起的作用，嗯，这个问题呢我有不同的看法，嗯，就是宗教信仰呢，实际上就是说你看哈，宗教学的研究，现在花了很多很多精力，每个学校都有很多的投资，有无数的教授，但是当年在交通不方便、教育不方便的时候，所创立出来的主要的宗教的信仰，在一开始就非常成熟了，它是突然之间出现的，出现以后这么多年只是在研究它，没有人能够突破它。而我们回过头来看科学技术这么多年发展的，已经从没有已经发展到非常非常高的程度，也就是说这不是说人可以发展出来的东西，这是第一个。第二呢，就是宗教信仰跟科学技术发展力没有关系，和生活水平也没有很大的关系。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在现在世界上最大的，作为一个无神论不信宗教信仰的国家，最大的是中国。而中国现在虽然说从表面上经济这么发达了，但是它的整个的人均产值、人民的基本生活还是处于一个比较低的水平的。中国到现在还不愿意说承担发达国家的这个责任，说我们现在还是处于发展中国家。那么在美国，实际上美国在整个西方阵营里面是这个经济生活最好的、最发达的，但是它的宗教信仰的人数也是最多的，比欧洲要高得多，就是说承认自己是定期上教堂的，自己是有某种信仰的，要比欧洲平均要高得多，对，那比很多第三世界国家还要高。嗯，所以这是没有一个必然的关系的。我认为呢，实际上宗教是在人类文明刚刚开始的时候，实际上那时候教育各个体系都非常落后的时候，就是人类文明要开始了，给人一个规定，就你们人就是应该这样生活的，就是这样的道德，就是这样的规定。嗯，另外一个呢，就是关于马克思主义这个思想，这个呢是一个很大的课题，我们很难研究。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马克思他在拜魔教的时候有一个最重要的特征，就是仇恨和毁灭。嗯，就是他当时他已经提出来了要对整个世界进行毁灭，包括工人阶级在内。嗯哼，那么以后他在创立这个系统的时候呢，你单独的他看到系统的每一个部分，他没有明确的。但是如果你把它提炼出来的话，其实中共也把它提炼了，说马克思主义最根本的是把人类历史总结为阶级斗争史。嗯，于是这个阶级斗争的历史最终要把阶级就是要消灭的，是一个阶级要消灭另外一个阶级，它不存在共处的问题。那么最终他认为无产阶级要消灭资产阶级，但他就没有说最后无产阶级也应该被消灭。嗯，他自己事实上是说的，就无产阶级到最后人类都要毁灭掉。那么这就是魔教的特征。而共产主义运动在发展的过程当中，尽管每个参加的人可能不这么想，甚至理论家也不这么想，但共产主义发展的历史却恰恰是走了这么一条路。是，所以在上个世纪共产主义运动整个造成的人死亡是在1亿人左右，这是法国的共产主义白皮书里面，黑皮书里面提到的这个数据，1亿人死亡，远远超过法西斯主义和其他各种战争的总和。那么这是一种毁灭的力量。是，所以这个力量呢，它并不是你并不是说一定在某一本书里面，或者是你所解释的某一种理论，而是说它确实有一条主线，这条主线参与的人是左右不了的，是没有办法的。你就看列宁时期的政治局常委，到了斯大林时期全杀完了。嗯，这些人实际上是也是在这个就是毁灭人类的这个途中走了这么一条路，但是呢他自己也是受害者，因为人类人在这个运动当中他是无能为力的，他不管你是积极参与被动参与，最终你是会被他毁灭掉的，因为这就是一个毁灭的力量，就是走了共产党的这一条路的话。对对，好，那么我们再接听两位观众朋友的电话。第一位是新泽西的高先生。高先生你好。哎，你好，主持人嘉宾好。你好。哎，你好。纽约的先生打电话进来说，那个宗教在落后的时候，其实越落后的地方呢，它宗教的产生就是它没有受那么多马列主义也好，科学的假设的也好，去误导很多的时候，其实如果说最落后，它宗教信仰是最纯洁的时候。所以说，由于马列主义根本既谈不上科学，更谈不上宗教，知道吗？它就是一类如恒河先生所讲的，
反人类、反文艺复兴，整个一个就是他一个疯子。在德国，我去德国的时候，经常有人问我，跟德国人交流，他就说他是一个疯子，知道吗？一个疯子想出来的东西，而共产党把它拿来作为了实现。你想，如果一个疯子拿的东西变成毛泽东的马克思的东西，他还能有什么是好的东西？那么历史这一百年已经看见了。所以说我不想谈到这个第二个问题。第三个问题就是科学的假设往往误导人们去，因为很多东西假设的东西他就去找很多东西来证明，其实很多东西证明不了的时候呢，他又回到所谓的一个信仰，他就是没有信仰。如果真正一个人他是有信仰的人，比如说他生下来去做那个奉献，知道吗？在基督教里边一个月就带去上教堂。还有很多人，中国的神传文化也好，还有包括中国的一些佛教也好、道教也好，他从小生下来几岁就去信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不需要科学，他不需要假设。所以说谈马克思主义，他本身是一个疯子，疯子人，然后有的人利用了他来统治他，来毁灭人类的整个文化、思想、宗教、人性。所以说如果要今天在探讨马克思主义，我认为在抬啊，是不是可以换个话题？谢谢。好，非常谢谢李高先。那么我们再接着听一下加州的刘女士。刘女士你好。你好。你好。各位嘉宾好。我想说几句话，就是只是有一个建议，就是在《可兰经》里面就有更多的真相可以找到，关于这个世界的真相，就是马克思啊，为什么这样啊，还有更多的世界的事情，《可兰经》里面就可以知道很多。好，好，就是在。好，谢谢您啊，加州的牛女士。然后我们在刚刚那位纽约的陶先生又打电话回来了，你可能还有一些point要说明。陶先生，再给您三十秒时间，好吧？好，谢谢主持人和两位嘉宾。我就再补充一下，只要认真的用毛泽东思想的正确部分，中国共产党早就该解散了。他因为是要权力的，跟列宁一样，这个苏联十月革命是根本性原则性的错误。马克思是对世界不认识，因为那时候交通和通讯还没有发展到这个程度，这是第一点我的看法。第二点，我说这个中国这个共产党，他说一套，到了他拿到权力以后，完全就叫共产党变脸，证据十足啊。五七年反右，他五八年不打自招的告诉人，宪法是我亲自参加制定的，我也记不得了。所以他利用的就是中国文化的狡兔死，走狗烹，这个飞鸟尽，良弓藏，然后再用了宋朝的秦桧，欲加之罪，何患无辞。有罪的是周恩来、毛泽东、邓小平、刘少奇，而六派根本就没有罪，所以早就该按照西方早就该上断头台了。这四个人因为是中国文化没上断头台，如果是在西方早就上断头台了。所以这些事儿，谢谢陶先生啊。那么陶先生刚刚提到几个，因为陶先生他说他也参加过这个宪法的制定啊。那么不是有毛泽东时候的，对。然后呢他里面提到就是马克思他对的世界不认识，所以马克思有他的想法。那么如果善用毛泽东理论好的部分的话，共产党早就会解散。我不晓得两位对这个有些什么样的看法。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如果我现在就说哈，第一个呢，就是毛泽东思想本身，毛泽东思想他自己只承认是无产阶级专制下继续革命，因为所谓新民主主义的话，实际上是社会主义革命的初级阶段。
那么这个呢实际上和民族主义本身没有什么差别，社会主义革命别的国家已经有了，所以毛泽东思想就是无产阶级专政下继续革命，那么这个本身已经被历史证明是非常荒唐的了。所以我个人认为呢，在这里呢毛泽东思想本身没有正确的部分，但是呢我们现在不讲这个，我们现在讲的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讲马克思，从马克思在前面的这个光照帮，光照帮到马克思到列宁到毛泽东，他们有个共同的特征，什么共同的特征呢，到中国共产党，就是说他有一套专门迷惑人的理论，这套理论呢实际上他的最核心人物从光照帮开始就是他们知道自己要干什么，是毁灭世界，但是呢他的外围成员得到的是另一套东西，这套东西呢是迷惑人的骗人的，他们自己最核心的不骗的，他们知道自己要干什么，光照帮就是这样子，马克思主义也是，它有它的内核，但它的内核呢被它的经济学所谓资本论的这些外套给包起来了，所以那么大的巨著中国人有几个人看过，毛泽东深得之精髓，他没有看过资本论，但是他知道这里面的精髓就是毁灭世界，就是用这种革命暴力来推翻摧毁一切旧的这个现存的社会制度和社会结构，所以他是深得其精髓的。那么到共产党也是这样的，中共也是这样的，它有个核心，这个核心知道是怎么回事，但是老百姓不知道，所以在这个扩红的时候，在江西闹革命的时候，是要吃肉的跟我当红军去，所以老百姓就认为哦，跟了红军就可以改善我生活，你看这从这个光照帮开始一直到这个中国共产党打天下是一模一样的这个结构，但是呢它万变不离其宗，最终它实际上是一种毁灭性的东西。那么我们讲到这个，比如说你刚刚提到这个很有意思的，刚刚你们也讲到，就是说这个它是要怎么说，解放全人类，全人类啊，然后是要让这些工人阶级的人啊，他们起来革命，要让反正讲了白话，我不会用这个共产党的语言啊，就是这些工人他们本来生活很苦的，你只要加入共产党以后，共产党可以给你带来美好的生活，白话 period。 那么事实上我们再回头来看马克思，他对于工人阶级或是对于这些工人，他有什么样的态，他的态度是什么样，他真的是要为他们追求幸福的生活吗？很简单，如果我们真的去这个把马克思我们所知道的哈，我们已经耳熟能详的马克思主义，它叫革命嘛。这个革命我们一般人以为哈，就把这个敌人革倒了我们就完事了，不是的，马克思是不断革命，永远革命，革命才是他的目的，并不是说达到了一个革命的目的，而革命没有目的，革命就是革命，而且要永远革命下去。那么这个词要解释下来，白话解释呢就很简单了，就是这么样的斗，这么样的杀要一直进行下去，不断的斗争。所以毛泽东得到了他的精髓，就是七八年要来一次，要不断的斗。你看这个所有的共产主义国家，他建立政权之后没有说哦，像历代的封建王朝也好怎么样好，说我们现在好了，我们拿到天下了，我们就好好生产嘛，不是，他要不断的革命，无产阶级就这么专政下的继续革命，然后要这个弄那个不同的名目，老百姓呢不会知道他们想干什么，你觉得好像啊，一会儿搞三反一会儿搞五反，好像都是不同的事情，但是你现在回过头看历史就是不断的斗，现在仍然是这样，只不过呢换一些方式，那么以前可能是斗某个人啊，斗某个阶级啊，现在是在经济上啊，在这个对这个社会财富的分配上啊，等等等等，你有意识形态的，有这个经济生活的，有政治生活的各个方面。那么他最终的目的呢，马克思早就已经是想好了的，就是把人类传统的文化要全部消灭，所有的宗教信仰要消灭，最后人要他要建立一个共产主义天堂。所谓共产主义天堂，就是没有信仰，没有这个人权，由他们不讲道德的一种政权控制所有的一切，那实际上这种社会其实就是人间地狱，也就不可能实现，也不允许它实现。所以他这种思想，也就是在他的这个著作里面啊，就是像他这个《资本论》啊，《共产党宣言》里面也都是可以看出来，就是铺好了这条路。对，《共产党宣言》他因为很清楚的就说到了，就是阶级斗争是人类历史发展的主要动力。那么毛泽东也说了，农民起义，当然他说农民起义实际上也是阶级斗争。那么我们以前都相信这是真的，但后来才知道，实际上在中国农村，这个这么几千年，除了这个战争、战乱、改朝换代以外，它绝大部分的并不是地主和
佃农，而是70%以上是自耕农，所以人们是过着田园生活的。这才知道原来其实在中国历史上或者在整个西方历史上并没有什么阶级斗争作为动力的，所以这只是说他作为，所以无产阶级革命只是在当时他所能够找到的最好的工具，就是帮助大家来摧毁这个世界的工具而已。那么刚才这个朱博士说了，就是说他们这个斗啊，这个斗就是现在看就非常清楚了，就是只要是共产主义这个推行共产主义系统的，一定是在还没有夺取政权的时候就开始自己杀自己人。夺取政权以后也花很多时间去杀自己人。那么斯大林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前搞的大清洗，这个大清洗造成了红军当时所有有经验的将军都被杀光了。所以德国人当时能够趁虚而入这么快的给苏联红军致命的一击的话，是因为苏联红军已经没有能指挥打仗的人了，被他自己杀掉了。所以当时就很多人想不通了，你为什么要把自己人杀光呢？那么回过来看，中国工农红军这么弱小的时候，还在国民党的一次两次三次围剿的时候，他就在江西开始杀自己人。所以很多学党史的时候就不明白，就说你这么弱小了，为什么你杀的自己人比别人杀你的人还多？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回来以后继续进行。好，欢迎各位朋友回到我们直播现场。那么我们今天谈的是揭秘马克思不为人知的马克思，欢迎您拨打我们的电话和我们一起进行讨论，646-519-2879，中国大陆的免费电话是400-708-7995，拨通以后再拨899-116-0297，你也可以使用 Skype RDHD2008。好，那么恒河先生，您刚刚在谈到，刚才就说到这个在江西在福建就是自己杀自己人，最严重的就是福田事件了，就福田事件当时是有一个人反抗了，所以带着部队呢就认为你们不应该再清 AB 团了，不应该再杀下去了。最后呢就是这个，这是红二十军，最后把红二十军副排以上的军官全部杀光啊，而且不用枪打的，是用棍子打，用刀杀，用拿刀砍活埋，因为子弹不够。就那这里要值得注意的是一个问题，就是这些人都是敢造反的人，都是一些草头王，就是说落草为寇的那些，都是个狠角色。对，但是一到共产党杀起他们自己人来的时候，毫无抵抗之力。你要知道，当时在就是那些边区，所谓边区，包括红二方面军、四方面军、一方面军那些地方，这个所谓王明所谓基础路线，就是从上海空身去了两个中央代表，到了那个根据地就可以组织起来一批一批的杀红军，就是这些红军拿了武装的居然就是在这些人面前一点办法都没有，就是束手被杀。回过头来你看，这个当时红军是流窜到陕北，陕北当时中央只派了两个人到那个地方去搞清洗，就把陕北红军的主要领导人包括刘志丹在内全部都关起来准备枪毙的。红军这个中央红军到那里说，现在中央是我是在这里了，停止杀。就是说只要这个派两个代表来，这些战将带了这么多兵的战将就只能束手就擒。也就是说在这个体制下面，或者说在这个共产党的这个管制下面哈，这里面的每一个人好像就是中了魔一样，他就是哪怕要杀他头，他还要承认是他的领导队他自己是错的。这个在这个任何一个时期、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地区你都看不到的现象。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从光照邦开始，你可以看一直到中共哈，他讲无产阶级革命，但是他的这些核心人物全都是社会精英。从光照邦的是那些公爵啊，什么伯爵啊，甚至还有一些小 kingdom 小王，一直到这个中国共产党的革命时期，全都是一些非常有钱人家的子女。而这最外围的呢，就是流氓地痞，和普通的被蒙蔽的普罗大众。所以他是一个流氓革命，他用的这个手段和主力军都是流氓，但他的核心人物呢却是完完全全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条主线下来也不是用无产阶级革命可以解释的。是，
好，那么我们来接听有两位观众朋友在线上，第一位是上海的彭先生，彭先生你好。啊，你好，听得见吗？啊，听得到，请说。两位老师好。哎，您好。好，彭先生请说。彭先生。我。请说。比如说玛丽，喂，你好，听得见吗？啊，听得到，请说。喂。彭先生，我们听得到，请讲吧。好，那可能彭先生那个，你听得，你能够说吗？现在彭先生，马克思的。好，那你的声音可能需要后台给你帮助一下啊，怎么样调整一下？我们先接听一下纽约的周先生。嗨，主持人你好。你好。我小时候啊，我就在大陆就是学的那个政治课啊，美国的那个就是包括世界资本主义国家的黑暗面啊，就是比如说工农差别，城乡差别，还有那个劳体差别，因为还有阶级压迫、阶级剥削。我到了美国来，我才发现美国就所谓的资本主义最黑暗的一面，我们大陆现在做的发扬的很光大，反而所谓的社会主义的光明的那些地方，美国反而做的比较好。比如说阶级压迫、阶级剥削，还有那个城乡差别、工农差别，还有行业差别，包括这些还有那个那个各种各样的差别，都是大陆做的最好的。而所谓的那个阶级压迫这方面，或者是城乡差别这方面，还有那个劳体差别这方面，反而是美国做的更而平均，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我就认为现在的共产党他们基本上已经不再真正信任何，包括马克思主义他们也不信了，他们只信钱。你看，如果他们如果信马克思主义的话，那么他们应该把自己的儿女送到朝北韩去，那为什么送到美国来呢？因为是美国，他们更其实他知道美国真正的是更加人道。而他们为什么要高举马克思旗帜呢？他看重的是共产党的独裁政权，包括很多在大陆的很多的官员，他们之所以要加入共产党，不是他因为真信共产党，他而是因为看重共产党能够掌握绝对的权力，为自己捞好处。其实他们也不信。谢谢。好，非常谢谢周先生。我们再接听上海这位彭先生电话。彭先生。你好，听得见吗？哦，听得见，请说。我想问两位老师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老师们都讲说是马列已经在北欧已经实现了，比如说北欧是高福利，社会是高度的文明，他们也就是说达到社会最高境界叫乌托邦。中国的和苏联就用的是马列，他们变成自己的暴力实施革命了。正宗的宗教应该教大家行善，邪教是教大家杀人吧。我想请两位老师对我的发言进行评价一下。谢谢彭先生。哪位苏博士？我觉得刚才这个周先生，纽约的周先生讲啊，这个差别哈，其实这个世界之大不可能到处都是一样了，所以差别是正常的。要如果把这个差别就拿来作为斗争的这种借口，那实际上就是共产主义的一个理由，实际上是骗人的一个借口。所以说这个差别，要说消灭差别，这个本身其实就是他的一个借口。关于这个所谓这个马克思主义现在有没有人信仰，在我的观点来看哈，现在在中国这些人哈，我们外边人知道他们不再信仰马克思教的那一样，但是我们注意，是马克思骗人的那一套他不信，但是真正马克思灌输给他们的那种不讲道德、不讲文化，只讲这个欺诈、只讲利益这些东西，现在的共产党的当政的人继承的牢牢的，他正在做的就是马克思真正让他们做的。所以应该从我的角度来看说，他们是真正的马克思的信徒，如果他们要这么继续下去的话，他们正是马克思主义调教出来的这样的一股这个邪教徒才能表现出这样。正常的人他不会这样看见这个自己的这个同胞这样的个苦难之中还能够这么
安然的去就继续做下去，这是一很多人做不到的。而且你看现在世界上有很多的人在做各种各样的努力，但是呢他们这个体制仍然要继续这样进行下去，所以我觉得他们执行的还真是共产主义。至于说像北欧啊，至于说像中国呀，这个为什么是这样的哈，我觉得哈，那么这个当然问题非常之这个复杂了，但是简单的我的理解就是说，一个地方的人如果真的很善良，大家都很善良，我对你好你对我好，这个地方一定会越来越好。如果这个地方的人们心中充满了仇恨，那么互相之间是敌视的状态，是猜疑的状态，即使是一个天府之国，他也会祸害已尽的。嗯哼，对。所以您刚刚讲到，其实很多东西也许老百姓他不信马列主义或者共产主义的那一套，可是他不知不觉的他已经在做了他们的那些教义了。我倒是觉得是这样子的，就是说如果我们不把这个定义啊局限在共产主义或者是马克思主义上，而是说就是说从马克思之前的光照邦开始的这种魔教撒旦教，就是说他是反上帝的反人类的这么一个魔教沉传下来的，而共产主义呢只是魔教在其中的某一个阶段的表现形式而已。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就解释得通，它解释得通，它是一脉相承的。你说从破坏这方面来讲哈，他现在在中国大陆搞的这个建设，从环境污染，从对资源没有止境的开发，从对人类道德的破坏，这个角度来说的话，实际上他是把马克思创的这个魔教的这一部分，就是毁灭的这一部分全面的在实施当中。这个实施而且还在扩散，我们以前做节目还讲到了，就是说他到别的国家去进行援建的时候，他把这种毁灭带到了那些地方。对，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说的话，你看看就把那块土地就变成了不能人后代无法生存了。所以人家说是这个欠了后代的债。那么为什么会这么做？像这种不顾一切的开发，最终导致这种破坏和对所有宗教的打击，这一点它没有变。那么我们要讲到这最早的时候呢，就是最早有人曾经提出来，就是把马克思转为魔教的这个人，就是那个 Hess。那么他曾经就讲过，就是说他说马克思将给与宗教和哲学以这个终极的打击，所以他是对宗教和哲学终极打击，而不是说他能够建设成一个社会主义或者是共产主义。所以对于人对神的信仰的打击显然是他的一个终极目标，也就是刚才朱学也说的，就是革命本身变成了目标，就变成了他的这个动力了。那么从这个角度上来说，中共他的终极目标从来就没有变过，他到现在为止他仍然把消灭宗教作为他的一个最终目标。他只是说这个目标在目前可能一下子实现不了，但是他一步步的在做。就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宗教事务委员会国家宗教事务局制定的，就是关于藏传佛教的这个活佛转世的问题管理办法管理办法活佛转世就规定了，就没有当地政府的批准，活佛不得转世。那么像这种对宗教信仰的这种毁灭性的打击，你说一个无神论的政府去规定活佛能不能转世，那到现在为止对法轮功的打压就是在宗教信仰这个层面上。最近不是说搞了一个什么三年转化整体账，对不对？也就是说别人没有犯罪，人家就是坚持信仰，所以要转化你，要打击你。那么这个已经很清楚了，中共不管他怎么讲，他就是对真正的信仰，对神的信仰的打击。那么如果说当时把马克思转为这个马克思主义者的魔教的这个人就认定了他是最终要打击宗教的话，那么中共现在所做的这一切没有离开这条轨道，就是魔对神的作战，对，没有离开这条轨道，完全是在这一条线上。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一般譬如说的马克思一些啊，我还是回到我们这个文章上面，一般人认为他是反对英国的这个殖民主义资本主义的，那么但是从这个文章里面看出来，好像马克思本人他对于这个英国的鸦片战争啊，侵略中国啊，包括对于中国的这些工人啊等等，他都有在这个文章里面都有很惊人之语啊。对，这个鸦片战争我们知道是1840年第一次鸦片战争，在那个时候呢，马克思正好刚刚那个拿到博士学位，被这个 Hess 这个雇去
两个人合伙，对，这个做了一本那个杂志，叫做《莱茵报》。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啊，马克思写了很多东西，其中关于中国的鸦片战争呢，他就是这个替这个英国这个全球扩张啊去辩护。那么他的基本观点就是说，中国是个落后的。那么资本主义呢，现在英国大英帝国的扩张哈，这种是先进的生产关系、生产力，所以呢，去把中国的这个国门敲开哈，就是这是一个发展正确的一个事情。那么可以把中国的这些民众哈，可以把让他们变成这个奴工，可以发展更大的这个生产力，所以这就是他我看到的哈，他这个基本的一个思路，嗯，这就是当初他为这个鸦片战争这个去辩护，嗯哼。另外一个就是说他，我们刚刚一直讲到他在他这个自己的理论和他思想里面都充满了一个恨的哲学啊。那么他自己是犹太人，他对犹太人这个民族啊，对于德国人啊、中国人这些民族，他的一个态度基本上是什么样？他自己对犹太人态度他是很恶劣的，嗯，那但是他不仅是对犹太人，我觉得他对就是几乎是所有的人，对中国人，刚才我们讲了他对中国的态度，对这个大英帝国这个鸦片战争对中国人的祸害所造成的他的态度已经很清楚了。那么值得一提的是他对无产阶级的态度，嗯，就他认为无产阶级也是应该被消灭的，他并不认为无产阶级是一个，他从来就没有认为过无产阶级是一个先进的力量，是一个应该去统治世界的力量。嗯，那么事实上呢，在所谓的无产阶级革命当中，我们可以看到没有一个国家真正是工人阶级占据过统治权的。嗯，无论是俄罗斯当时的苏联还是后来的中国，这个毛泽东夺取政权1949年，中共夺取政权一直到现在，从来没有让无产阶级真正的掌过权，嗯，成为主人过。现在就更不谈了，现在是彻头彻尾的奴工了。嗯哼，那么这一点来说，就是马克思一直传下来的，一直承传下来。我们说过，就是这一条线的核心，从来就是看不起劳动人民的。我们今天谈了毛泽东自己哈，嗯，还把，就当时农民湖南农民运动考察报告里面说得很清楚，嗯，就是痞子运动，嗯，他也没看得起那些农民。对，那么我们今天谈了这么多，就是我们追溯到马克思他跟这个魔教或者跟这个撒旦教的关系。那么就你们两位，譬如说你们从这个自己从也许共产党的这个一些什么组织里面经过了，然后你们晓得了共产党老祖宗是这个样子，你感觉到今天在中国大陆的人，如果他还是信奉共产党，或者还是不管怎么样，你觉得对他的命运或是他应该怎么样做，你们有什么样的感觉？我觉得哈，作为现代这个社会哈，这个通讯啊各方面已经是很发达了，我们在这讲话，这很多观众就可以和我们一起来探讨。那么我想哈，作为一个对自己负责的人，对家庭负责的人，就应该把这个心胸放开，了解一下这个马克思是这样的，我们在讲，那么你也可以去研究这个，现在你可以查到很多的资料嘛，嗯，这个你去看。那么至于以前我们接受过的那些东西，如果和现在你看到的东西有抵触，那很自然，以前是被骗了嘛。那么既然被骗了，我想就不能够这么继续的这个被骗下去嘛，你就可以自己的来判断。那么一旦有了自己的判断，我想哈，这个怎么去认识共产主义，怎么认识马克思，怎么认识现在的中国的共产党，怎么认识这些东西，一定会有自己明确的这个理念。那么到底该怎么做，完全可以自主。我觉得这是很简单，因为它是个魔教，所以说不是说你不做声了，你就他管不到你了。嗯哼，我们可以看到被管的共产党员一个个全都丧失了自我了。对，所以在这个时候没有办法，就是退出魔教。嗯哼，你一定要退出魔教，一定要宣布你退出魔教，要不然的话，就因为他已经不是一个正常的什么组织了，所以你不能以正常的方式来对待他。嗯哼，是对他其实呢，不让人们信仰这个神佛，其实正是他控制人的一个办法。嗯，如果你认为是啊，如果你真的相信了他这一点，那已经是被他控制了。是，好，那么非常谢谢两位今天给我们精彩的分析跟评论啊，那么也谢谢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还有您的参与。关于马克思的这些事情呢，各位观众朋友都可以在互联网上，如果您有兴趣的话，你也可以去看。那么最重要的，我想就是应该从根本上，应该要彻底唾弃这个魔教。好，谢谢各位，我们下次时间再见。